国宝级炭焙茶师刘崇森今年已经78岁，国小毕业后以在地茶人走过一甲子，坚持以传统纯手工炭焙制作传统洞底高山乌龙茶，扬名俄罗斯、德国等海内外，傲视国际，制茶文化传承的贡献深受各界的肯定。对鹿谷传统手工炭焙制茶文化传承而誉为国宝级制茶师的刘崇森，坚持以炭焙制茶，不使用现代电焙，古式制茶的每一环节无所不学，60多年来得奖无数。而招牌炭焙乌龙茶，茶汤媲美如普里绍兴酒颜色，耐泡又耐浸，即使浸泡5分钟依然原味原汁不苦涩，是一般茶品望尘莫及，加上龙眼炭木更是洞顶茶一大特色。行到迄个甘醇度有够啊了吼，大家人就讲，恁这呾想要连经肉味，哎，我就是连经行落行哦。古早人讲啊呐，先苦而后甘嘛，啊，即久是时代无同啊，我则是先甜而后甘，袂使有苦，苦人加做了。今年78岁，鹿谷犬艺茶行负责人刘崇森，国小毕业之后正式投入茶室实务。而炭焙制茶全程总计200个小时，约7到8天的时间，将茶叶里不该有的杂质慢慢释出去除，留下淡淡的炭茶香，也造就洞顶传统原味的茶汤软滑，滋味甘甜，口韵美好的撇步。茶若焙愈久，伊就是愈醇味，无新鲜味。啊，你一个焙起来新鲜味较有，但是迄个茶打无一棒，干那表面上食着足好，你要啃啃久袂啃哩。啊，所以呢，我非常爱坚持，因为我无咧比赛地，我来我坚持。我你甲想，我俄罗斯、大陆、德国、美国、日本、中国大陆，拢来咧甲摕啊。刘崇森坚持以古法炭焙制茶，声威远播国际，遍及俄罗斯、德国、日本、美国及大陆等慕名来现场观摩品茗。由于纯手工限定量产，供不应求，消费者也都能够耐心等待。记者陈光佑、陆谷香采访报道。